好，我们开一个新的哈。好，我们先从插入这里，插入相簿。好，新增相簿，把刚刚那十张放进来。好，不要一张一张插入图片嘛。上次学是插入图片，然后一张一张加进来，对不对？好，先新增投影片，然后一张一张加。那我们这里直接哈，插入相簿，新增相簿这里。好，那你从档案这里去找。我们的照片在桌面上啊。好，找相簿，打开来，十张全部嘛，所以Ctrl 按着按 A 就全部全选，好，全部选起来，然后按插入，它十张就会一起进来，你就不用一张一张插。好，那待会要一张图呢，我要放一张投影片，所以在这个图片配置这里哦，把它改一下，它现在是调整至投影片大小，就是它会贴满整个投影片啊，满满的，看不到可以打字的地方。好，所以把它改一下哈，改成一张有标题的图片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就是待会在图片上面就可以打字上去啊哈。好，我们按建立，下面这个要不要加上这个边框？好，就是加图的边框啊，你可以加个，好，比如说加个黑边。好，然后按下确定。好，那你看哦，一张图就在一张投影片，所以加上封面总共会有十一张。好，十一张有没有？总共十一张。好，十张图嘛，啊，加封面十一张。好，从上方这里啊，插入相簿，新增相簿。好，那如果要修改的话，就是从编辑进去。好，比如说黑边我不要，我想要改编辑相簿。好，改成是这个啊，复合框架，它是双线的啊，重新整理。哎，它就变成这样，有没有？双线，有没有？好，来试试看哈，插入相簿这边。